能不能肉偿？可以。不是你别误会，我卖艺不卖身。你这么帅，可以。可以，绝对可以。我这边有小哥哥在这儿卖咖啡的，不知道多少钱。咱们能不能免费蹭他杯咖啡喝去？先问问去，看看能不能，咱们给他吹个曲儿啥的，咱们换杯咖啡，也不知道卖多少钱。这边洱海边上，今天咱们试试能不能白嫖一杯。如果能白嫖一杯，就牛叉了。老板你好，咖啡怎么卖？要喝什么？多少钱一杯？有20，有30。这么贵啊？贵呀。能不能肉偿？可以。不是你别误会，我卖艺不卖身。你这么帅，可以。可以，绝对可以。我给你唱个歌，然后你能不能免费让我喝杯咖啡 ？OK。这么简单的吗？对呀。就这一点难度都没有了吗？就啊？绝对没有，因为你太帅了。看见了，颜值高有时有好处。这到这儿直接咖啡免费喝，一会儿咱是不是得先唱一个？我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呢。我姓黄。黄。大黄。应该没我大吧？你是哪年的？89年。89年，那我比你大了10岁呢。我做纹身的。啊？纹身师。纹身师。哇，那怎么想起来卖咖啡呢？好玩嘛，就是随便旅游一下。啊，你家是贵州？贵州贵阳的。贵阳的，千金难买一日红，贵阳，然后跑这边连玩，再卖咖啡。这个一天能卖出多少杯？这2天人比较少，卖个20、30杯吧，20多杯吧。哦，也可以。自己改的，然后这个方向盘，你可以拍一下这个。我没事，你先去忙，我自己看一下。不介意，我自己看吧。随便拍。哦，那就行。你想拍哪里就拍哪里。小黄的这一辆小北斗星自己改的，上边是白色，下边是红色的。北斗星改完还挺漂亮，哎，看看赛车的方向盘，这是怎么装的？哦，好像是要这么一下吧，这样装。哎，你说我那车是不是也可以装个这个，把它拿下来？车里宽敞，但是好像我那有气囊。哎呀，挺帅这辆车，金属的挡球，然后后排座，啊，这是它的一个大电源，用来给咖啡机供电的。上面带行李箱。来大理几年了7月份过来的。7月份过来的啊，就今天才过来卖咖啡。我来的时候还有疫情啊。还有疫情呢。我决定一会儿我搁这把音箱支着，我要那个卖身换咖啡，我要跟老板那换杯咖啡喝。这哥哥有点饿了，给他抓点狗粮吃。头2天给他泡吃，这2天我感觉不用泡了，泡了他的嘴太急了，给他弄这个狗粮，然后给他水喝就行了。这儿，哎呀，看这家伙，饿死鬼脱生，看，饿死鬼脱生。不知道这2天能不能吃肉了，明儿去给他买点鸡胸脯肉给他煮了。
看歌唱的好，老板主动把咖啡冲，哇，这个小心心，谢谢，有付出就有回报。啊，好香的咖啡，看，咖啡来了，再来一个。哎呀，这个卖个咖啡也一步一坎儿，刚卖会儿城管来了，今儿又把啥拿走了？昨儿把行驶本拿走了，太难了。刚刚接到电话了，快递到了，我要去下关拿快递了。我太晚了，怕堵车。现在过去拿快递，蹭了老板一杯咖啡喝。我想问问老板，能多带点不？我车里有冰箱，我能打包。可以，最多可以加续多少杯？可以。黄老板说了，可以随便续杯，续多少都行。什么时候来的可以？你看，请你喝。在洱海这儿就找个固定喝咖啡地儿。好的，这要热的啊。我的要冰的。好的。看，黄老板挺专业的。哎，好吧。这是啥步骤啊？这个是加热棒，打蒸汽。哦，给它加热了。给它加热。挺先进。都是奶呀，这不是咖啡呀。它是牛乳。哦，这就完事了。我还没看他弄咖啡呢。咖啡马上来。行，看看你怎么做咖啡。哦。压实。给它蒸个冰的。好的。少冰啊。哇，专业！你也有冰箱？有个小冰箱。制冰机。哦，这个是制冰机。制冰机。你这电也不少电呀。这个电是多少度电啊？8度的。哇，8度的。这个电源没少花钱呀。5000瓦。啊，网上买的话8000多。对呀。来客人了。哦，好了。有学问，你就不怕一会儿我学成功了，明儿我就顶你？这一套设备花了多少钱呀？不少花钱呀。这个是6000多这一套。哦，这一套就6000多，这两个这个粉碎机加插。这个是那个磨豆机加这个会加的。啊，然后那个电源呢？电源是宁德时代。宁德时代的，哎呀，都不便宜。那你这一套也是得1万多块钱。然后这一块是500多。啊，这还行，不算太贵。轰炸机的。什么机？轰炸机。它干嘛用啊？就是这品牌是轰炸机。哦，品牌是轰炸机。加个微信。小黄哥，那个过两天也要走川藏线，到时候我们俩可能会碰上。啊，纹身的。
还是个纹身师，最帅纹身师，没毛病。最帅纹身师。哦，你这充了电了。啊，今天城管又把你啥拿走了？身份证呀。昨天拿行驶本，今天拿身份证。那你明天还有驾驶证没拿呗？啊，下次再。等都拿走了，完统一上去找去。对。你这太有才了。支持工作嘛。支持工作。一个小牌子，自己一个人在路上卖咖啡，支持自己的旅行，还能挣一点补贴家用。牛奶，这个牛奶。这边是它的电源，8度电，每天充电都够充一会儿。那边是一个制冰机，比较好的，也挺好的。你这个是晚上住帐篷还是住啥？我住酒店，我住客栈。住客栈完好充电。充电嘛，晚上要充电。这要走318的话就好办了，搁边上搁几个太阳能板一发电充电就够了。太阳板。也可以嘛，我就准备买一个发电机。发电机也可以。那发电机它有噪音呢。噪音买个静音的嘛。买个静音的。要耗点油。燕姐给我买了这么多的香蕉，给小哥拿一点去，要不然我自个儿一个人也吃不了这么多。帅哥，我车里边有，谢谢。有点吃。你有没有啊？有啊，一人一半。好的，谢谢。再见。谢谢，拜拜。完了，开心，旅途愉快。拜拜，旅途愉快。好了，今天的咖啡称的圆满成功。现在我要去下关拿快递了，然后明天准备出发。这个小哥姓黄，去年7月份开始做这流动卖咖啡的，在这边卖的还挺好，他这个人气挺高的。下一步他也去西藏，希望我们在西藏能见着吧。到时候我还给他卖艺不卖身，混杯咖啡喝。